你黄队跟蓝队有最怕遇到谁？劲敌。劲敌，黄队吗？黄队的话。我想看到我在寻找。你跑这么久是不是？还好。還好全明星庾澄庆预告红队将复活，文宇飞共享原卫衣，女友反应曝光。虽然我们输了这么惨，但我们后面还是复活，后面会反扑就对了。现在的红队你可以期待，我只能这样说的。是冠军对我们来说是一定拿到的，我自己也是这么认为。还要对我自己的表现，就是要对让我在短短的时间内在主持这四座的 MVP。全明星红队在第十周团战时三连败，六座奖被原输黄队十二座，猛将庾澄庆也在比赛中失常，弄他，他不敢杀了，哎呦，庾澄庆打球打出界外，我没有想到我会打得那么糟，就是会已经慌掉了，我觉得是真的慌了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决定，如果真的少于练习。或是态度不好的，我宁愿就让他休息，让认真训练的来上场。网友觉得说小杰在讲的是陈宇，可是我觉得不是的，因为他那一周其实全勤，他会舍去五人制的时间去补强多球和羽球，因为他已经没时间了，他可以做出取舍的就是五人制。那汉之不是有在发文讲说什么？他在骂谁呀？他是骂双柔，因为讲话尖酸刻薄又臭，输了比赛，然后会被很多人骂，自己的粉丝，然后外面的粉丝，一些酸民都会来骂。有些人用词可能不是那个意思，但其实看到是很尖锐的，会受伤的。红队其实我们在一开始到现在，其实火药味依旧没有停过，我们两个的沟通。可能还是会就是情绪会比较激动。你跟谁沟通？你跟谁啊？我跟每个人的情绪都很激动。你刚不讲，你刚不两个人吗？我听错吗？我说两个人吗？我们两个的。他说每个人。对，我们两个的。那你有对谁讲最多？比如说你对他积压已久。没有。都是他们对我讲。他们都说我是。红队的大，不管是什么新接触的项目，我听一次规则，然后动一下，我就可以马上知道。我理解完之后，其实也只剩四天了，剩四天，那要怎么让大家变好？对，所以我就会一直跟他们说，跟他们说，告诉他们怎么做。小豹就一直跟我说，你可以笨一点吗？可能是我在跟他们沟通的时候，因为急。然后口气变得不好，但其实他们也都知道，然后他们也都一直包容。那天就大家全部说出来，就是他们。十个人遇见，本来就很多不容易，那这十个人又愿意打开自己的心，去把所有事情说出来，这又更不容易。虽然我不知道他们到底有没有说实话。但我确实是对他们所有人都是百分之百的实话，对，没有任何一次隐瞒。但我也相信他们也没有隐瞒的。所以最近跟文宇飞的绯闻，你会有生气吗？哈，你这样就有曝光了。他自己跟我讲的，就那天下雨，然后他淋湿了，然后他也忘记带衣服，然后就说那好，那你先穿这个。所以他没有生气你拿原味衣服给。文宇飞穿，那也不是原味衣服，那是我真的就是因为我每天训练都会流汗，然后我就会带着差不多三四件衣服在身上，而且因为我的衣服又这么大，谁穿都是可以的。所以来参加全明星前，女朋友有担心你会谈社内恋爱吗？因为这个节目之前有对有一些案例。那其实还蛮放心的。是哦，因为我其实没有这么多时间，我全部的时间都在训练，根本没有时间。本来要谈也是跟叶真跟他，要谈也是跟叶真跟他。怎么那么私密？这句话要放闪吗？